不能跑，如果是马蹄要特推哦，这种还可以。它智力很打压啦，OK 啦，体验一下啦。这个要跑 for the next 一些时间哦，I think like 30 minutes or 20 minutes。哇哦！有 signal 啊这边。有啊。他那边有写。啊？那边有讲这样的路是这样。没有，这个我不懂，只是知道是路而已。要跑蛮久才会到那 main entrance。那边还是这边？不是，这。哦，这边只是one way哈，这真的是。给我看一下，那对，慢哦。哎呦！慢，slow。慢，这种路要慢哦，慢哦。哦，很远哦，到那边还没有哦，这个应该还要跑20分钟到30分钟。才进到这。Yes, correct。这个路的话，你要 register 这个东西 ，you need to register this one now。OK，这样这个 policy 只是 for 我的，还是这样我老公也是有嘞？你的，因为你是 under 我的 database， 你老公好像不是，因为你老公是还是为他的 previous agent 哦，我觉得啦，因为他没有 transfer 给我。哦，这样他好像我没看到他讲他有嘞，这样是什么？不要紧，看他有没有收到一样的 SMS。我觉得你老公是不会收到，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他没有改过他的 benefit 嘛，因为他是旧的，他是比较旧的医药卡，他旧的医药卡呢，他是有 pandemic cover，但他没有
不要这样担心，不要这样担心 ，OK 的。可以等它刮到会跑去啊。还好今天没有下雨，下雨的很好。
Wilson。OK，对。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那车很矮，走这种路也很难。这很像那种拍古代戏的嘞，它会有这样的心，高高的。OK 啊，这是好啊，focus 哦。要 focus 驾车先，他的下再跟我讲啊。这个地方有点难哦。要到一个比较 smooth 的路了呢。是啊，你看到？有海浪声吗？不会这样。问题没有 OK 了。你看啊，我们在这边。嗯，hello，OK。哦，他会删去我来个号码了，现在01。我们那时候去西部路也是这样的。很像啊，把 at least 它是底下啦。把 the good day 是现在白天 OK。
这是 rule 来的，记得哦。已经好了吗？要了，已经很接近。这边的路应该 OK 了。刚才我大便好了，要不然我就在那里你就要去森林旁边大便了。每次要买大辆车 ，OK， 那一直走。这是朗比哦。MDS 啊，朗比啊这边。我们在朗比。朗比。朗比 National Park。还要很远，不是？那要爬进去中间那边就看它的 waterfall 吧。爬进去来 maybe 1个钟半这样。20 minutes。